慈济大学举办了香积食堂，运用近思资良的食材，推动蔬食与环保。绿豆糕、和风荞麦面、坚果蔬菜沙拉，用近思资良做成的创意蔬食料理，看起来营养又可口。大家看到那个桌上那么精致、那么美妙的餐点，它是来自于这边讲台上、这个桌面上这些所有的近思系列的产品，他们做创意料理做出来的。慈济大学与慈济志工合作举办香积食堂健康素食创意料理品尝会，志工们使用由近思精舍师傅以天然农耕方式生产的各种食材，制作美味蔬食，节能减碳，不造成地球负担。很好吃，就是没有弄到肉，这样就不会杀生，比较不会排放二氧化碳。这些菜色我们在去年就已经都有做了，然后现在就是推广到学校，推广到社区，这样子跟大家分享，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吃到我们精舍的产品，很健康的一个料理。这样志工们的巧思，学校的用心，一道道简单又健康的蔬食呈现眼前，也让大家亲自体验。大爱新闻赵又莹、邓志明、刘宏志，花莲报道。